这世界可能不会变得更好，因为迷你的人不多。那手心向上啊，不是向下人多，为什么？因为不明理啊，所以进不通啊，局不转啊，所以可怜相就出现。今天我们猜测嘛，是反向思考，反向训练，是不是？因为知道是如此，所以我们从果推因。所以今天不是谁在比灾难来的，好，你出钱对不对？对，救急对，但是你觉得你出钱是救穷，那不知道。你看这一次的疫情，有这么多的餐馆，有这么多的单位在美国，啊，他们这个做美食也好，或怎么样的行动也好，他们。有些是鼓励啊，医护人员，哎 ，OK， 对不对？人间有爱，这种温暖让大家都感受到，一起有爱，共振，好事。你说我今天做的这一大堆的食物，都是去救济那没有饭吃的人。今天的社会变到如此，为什么大家都没饭吃？这才是问题。那救济他真没饭吃，快死了。那也许吧，给他一臂之力，但是这能解决问题吗？解决不了，因为明天还是没饭吃。那不如告诉他如何有饭吃，如何抓住人生的方向，真正的重点，而不是那好大喜功的善心与否，换来今天社会不断的堕落，而人类并没有因此而得福。而却正在堕落中，正在哀嚎。所以人不明理，这个世界不会好。所以必须要人人明理。所以会这个有福气的图画也好，产生的局各方面，今天不是单点，一定是点线面，大家必须一起来造就这个大同世界。产生的可能性呢，这是你我唯一的出路，已经不是你愿不愿意，因为这千年来，在不同的系统、法门，已经有无数可能的方向，在试验也好，在做也好，在表达它的意境也好，但是结果告诉我们，却结果不尽理想，所以我们必须找到人类的出路的重点是什么？对症下药，才有明天。